以早布袋戏拢是伫庙埕大舞台演出，后来换到电视搬了后，嘛真受到欢迎。有一阵德科的工程师就家己设计剧情，家己搬，推出布袋戏的电影，用全新的方式来呈现武侠走江湖的故事。暗时7点半，台语台《青春咱的梦》，带大家做伙来看，因是安怎为戏迷变作表演者。这间戏厝内底规个是用红棚、土粉嘛洋洋花，这是鉴定拍布袋戏的片场。因是一阵新德科学园区的工程师，日时写程式，暗时拍布袋戏的电影，追求因从细汉到大心内掌中英雄的梦想。为2016年开始，鉴定工作室因一步一步把布袋戏搬去大荧幕。咱迄个时阵就想讲15周年的时阵，做一个较大规模制作的作品。迄个时阵，阮就叫《剑城盗魔录》。迄个时阵，咱做是一个2点外钟的一个电影。迄个哦，对，冲！伫布袋戏科已经真出名，不过鉴定的成员要是定期登去母校的社团指导学弟学妹传承经验，希望当减少踏入传统戏剧的难度，互更较侪少年人会当亲近这项文化。冲！其实来遮学非常的多，因会晓的足侪个啊，譬如讲翕红仔、抢红仔，还是讲红仔的这个帽仔，这拢是因会晓的部分。比对看看塞不塞得下。为大布景、拍片、后製甲剪接，鉴定的成员拢靠家己学，甲传统的戏班无同。因希望甲专业甲戏迷之间的距离救互我，若坚持就有完成梦想的机会。阮公司的英文就是江勋 Studio， 就是希望讲戏迷交专业之间有一个桥梁，一个江勋会当甲戏迷若是因想要往专业的方向行的时阵，伊会看到阮说，这个人真正做会到。布袋戏是100年的传统，嘛有当代创意。鉴定用因的方式，互掌中戏有全新的生命。日时写程式的工程师。暗时正做金光戏的创作者，这阵幕后的英雄，伫布袋戏的世界，扮演出属于因的梦想。记者陈雅纯、梁新维综合报道。